뭐 물론 아니 이게 아무도 건드리지 않은데 왜 이게 안 나오죠? 이거 다른 데는 없어요. 여기 이것도 아니고 이것도 아니에요. 저거 예. 이게 시스템에 그 알림이 이거 꺼진 상태이고 이게는 그냥 단막을 꺼진 상태이고 이게 선물 이게 이거 밑에 다 선물 근데 우리 지금 건드리지 않았잖아요 이게 맞아요 이게 원래 이렇게 해야 되는데요 아 핸드폰 볼 때는 이게 맞아요 누가 들어온지 맞아요 근데 이게 이따가 누가 채팅 그거 안 돼요 지난번에 했는데 아 이게 없어 없애버리는 거예요 아 그럼 할수 있어요 할수 있어요 뭐 요거요? 요거 그냥 시스템의 알림이고 요거는 탄막 예 선물은 됐어? 예. 네. 아, 그래요? 맞아요? 아, 그냥 선물만 나왔네요, 그럼. 그러면 누가 지금 대화는 안 되잖아요. 대화 안 보인다고? 예. 네. 다른 사람은 보내는 뉴스 이런 거를. 대화 안 보여? 선물만 나와요, 이제는. 그러면, 아니, 이걸 다시 한번 해볼까요? 맞아요? 일단은 그냥 들어가 보고. 됐어요? 됐어. 커피 안 보이고 이거 아, 안 제, 올라간다. 맞아요? 아, 충분히 길고. 괜찮아. 아, 됐다. 我是倒是希望倒是 오늘 지금 今天我过来拍摄喽。그럼 어떻게 채팅이 보려면 여기 방에 링크 하나 보내달라고 했어. 아 진짜? 근데 안 보내주시네요. 그럼 여기를 보고 하는 수밖에 그러겠네요. 아니, 일단 하고. 근데 이거 대화는 안 보이니까. 여기 있을 것 같아요. 아니, 너무. 아니, 그냥 너무 멀리 있으면 소리도 안 들리니까. 앉아 있으면 아마 안 보일 것 같아요. 네. 아니 괜찮아요. 아니 이따가 링크만 보내. 일단은 방문하겠습니다. 상구에 밥이 인형이냐고요. 네, 그런 것 같아요. 서 연별 说，决定镜这个看起来好像不是很好看，但是现在有人夸，他说韩国的芭比，那证明这个还是效果还不错的。对，今天换地方了，现在是正在一个摄影棚拍摄。今天原本是想以一个圣诞的这个氛围进行拍摄，但是实际上好像一点那种圣诞的氛围都没有。
지금. 等一下就会换成一种红色的衣服来了。今天准备了一共是三套衣服。他说原本是想让着横着播，但是现在这个手机的问题，只能是这种竖着放。你 非常感谢。不，你能。啊，对，因为今天的翻译临时有事情，所以说又由我临时代班一天。感谢 Tiger。对，今天是来拍写真。拍得美吗？觉得大家？感谢蓝。感觉好像有点冷，场内有点冷。泰哥您好，你방금이게사진촬영하고있냐고泰哥，你们너무예쁘다고칭찬했었네요 泰哥，今天呢，主播一共准备了三套衣服，等一下还会穿一套红的出来。哇！哦，声音有点小。嗯，是的，我在现场，声音有点小，但现在手机的声音已经放到了最大。嗯，可能是因为没有收音器的关系。请问声音非常小吗？大家看一下。哦，是不是看不清啊？听记录。안 보인다. 못 잡는다. 오. 大家觉得照的怎么样啊？오, 잡혔어.
진짜 잘 찍으신데. 네, 맞아요. 영웅 진짜 잘 찍어요. 大家都看到了吗？怎么样啊？好看吗？以后呢，他会在其他的直播中公开今天照的这些照片哦。以后将会把最漂亮的对你们公开。衣服呢，今天有三套，等一下还会再换。感谢 Tiger， 大家晚上好。对的，现在是在直播拍照，今天安排过来摄影棚拍照，现在是在拍摄现场。你们有画面吗？是什么意思？大家等等。아진짜요 아그러면이거를좀앞여기여기에앞에이거어차피옮길수있어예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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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예아 谢谢大家的礼物。他现在因为正在拍摄，所以没办法和大家实时交流，没有办法，不好意思。他说今天呢，就我在旁边，大家委屈一下，我就帮转达喽。把头发绑起来吗？계속소리작다고하는데요여기여기안들리니까우리말하는소리음악소리때문에아닌것같아요여기서이게스피커가없기때문에请问这回声音好一点吗？还小吗？请问现在声音有没有好一点啊？还是很小吗？
我们大家现在声音还是很小吗？그래도 작다고 하는데요. 大家不好意思哦，因为现在我们是手机直播，又是在现场，周围比较吵闹，然后又没有带那种麦克，所以没办法。他说以之前啊，在那个晚上，之前他们有一个 Halloween Day，然后他们一起去的时候，晚上在后面背景后面弄了很多火，差不点没发生火灾，还好火势不是很大，及时制止住了。调大，非常感谢闲人，声音小的可以调大一点。不好意思，因为现场我们已经把声音放到最大，手机我们都没有带麦克，所以说声音收音可能会小一点。啊，对，因为我是在手机旁边，所以说声音可能会听得清晰一点。那因为。他现在正在拍照，没有办法靠近这边，声音可能会矮一点。但是大家想说什么，我可以帮大家转达一下。小九猫520，看不见我说话，您和我说了什么？和主播说了什么话吗？哦，我现在也是在。主播旁边在韩国。出镜我怕你们把这个都关了，关掉了主播就，就会看见，今天主播会拍三套衣服，主要是以圣诞为主题的。那以后就是他拍的最好看的，以后也会在直播当中向大家公开，大家可以期待一下。主播现在是在一个摄影棚里面拍摄写真照。对的，是在拍写真照。那一共是今天主要是拍三套，然后以圣诞为主题，以后呢就是拍的最漂亮的会在直播中向大家公开，大家可以期待一下。好的，我转达一下。여기 다리 보일 수 있게 해주실 수 있냐고 여기 물어보는 거예요. 아, 전체적으로 화면 보내는데요. 타이거님 보겠습니다. 타이거님. 他说："那这腿看起来不短吗？" 我已经转达了，现在已经看到了全身吗？看到腿了吗？他说："因为现在这边的角度不是很好。"너무 귀엽다고 하는데요. 예쁘다고 하는데요.
现在是刚刚又出去了，等一下，现在正在看之前拍的照片，检查，等一下就会回来了，就会回到画面中。韩国现在今天很冷，截止到今天都很冷，可能明天会好一点，连续3天降温。치즈 사이즈 있었어요. 보니까 와 역시 在边上学边打工。感谢情商。现在因为主播在拍照，没办法和大家实时的沟通。如果有什么呢，我可以帮你们转达，大家可以通过评论发给我。今天一共是会拍3套衣服写真，然后主要是以圣诞为主题，因为圣诞也快到了嘛。然后等以后拍摄完，刚才也看了，拍摄的都很漂亮。之后会选择其中最漂亮的和大家分享。感谢小囧猫，感谢百思不得解，感谢情商。感谢心之忧，等一下翻译，等一下会换衣服的。他说等一下他要换的衣服是后面的拉锁拉不上的哦。那可能要我去帮拉一下。拉下拉手，那你们就自己玩喽。那个这个，大家多多关注，然后点一点红心。主播现在去换衣服哦，将会换成第二套衣服喽，大家可以期待一下。主播现在去换第二套衣服，然后马上就会回来。大家稍等一下，哦，死不完的死了！大家可以期待一下，也可以猜一猜他会穿什么样的衣服出来呢？我之前已经提过了，如果记得住的，大家可以互动一下。他刚才说会穿什么颜色的衣服出来？对，之前我提过哦。不是，因为后面的那个拉锁下面太低，自己一个人往上不好往上拉。粉色，因为是圣诞照嘛，以圣诞为主题，这次主要是拍3套，所以说等一下主播可能会穿什么颜色呢？你们猜？圣诞老人衣服，这个答案赢了。圣诞老人的衣服，也许哦，可以期待一下。感谢华容道。哇，居然有人答对耶！我来占王者一号，红色。对哦，是红色，是红色的衣服。等一下。哦，Tiger 红色，
对的，圣诞主题一般都是，今天第一套呢，它原本也是写的是圣诞的颜色，但是可能这个背景，写不太出来。感谢你吧，那一个呀，一个哪有搞白的？他变的哪？왜 어떻게 안 나오셨죠? 방금 찍었잖아. 나오지 않았어요? 아 그래요? 보여요? 아이고 제가 힘들었어요. 와, 오 이게 진짜 좋은 자리네요. 잘 보였거든. 아 现在 맞아요. 네네네. 감사합니다. 现在啊，那，OK，大家不要慌哦，这个画面我现在是要帮主播。哦，들고 나와도 된다고요? 카메라를 돌려야겠다, 일단. 그러면 촬영 어떻게 해요? 아, 이쪽으로? 아, 네. 아, 이렇게 해가지고. 잠깐만. 맞아, 나 여기가 쩔이. 그거야. 나 허니후야. 허니후. 자, 이렇게 안 나오게? 거의 안 나와요, 잘. 잠깐만. 나도 안 나와야 돼. 잠깐만. 로블에서 아, 맞다. 허니후 했는데. 이거 잠깐만 잠깐만 아 씨 죽을 뻔했어. 너무 작아. 지퍼. 여러분, 지퍼 올렸습니다. 드디어 지퍼를 올렸어요. 짠, 여기가 안젤라, 허니푸드 하고, 여기 화장, 요 허니푸드 방젠. 좀 지저분해, 헌장. 좀 지저분하지만. 입니다. 지금 깜깜 지금 환희 불러. 근데 뜰시 很不舒服，够不？이거 不舒服。너희들은 뭐라는 거니？지금 찍으면 안 돼요. 나 나오고 있어. 이쪽으로 하고 있어. 나 나오게 하고 있어. 나도 진짜요? 잘. 봐봐. 내 얼굴도 안 나오고 있어. 아, 지금 옷이 너무 작아서 옷이 너무 작아가지고 지퍼가 안 올라가서 아 이거 세로로 해야지. 옷이 안 올라가서 빠니가 도와줬어요. 就是这个衣服很不舒服。刚刚我帮他把衣服拉上去了，怎么样？漂亮吗？民用衣服哦，这个也是民用的衣今天的整个装扮都是 Cody。都是民营给安排的、设计的，大家觉得怎么样？好看吗？
因为他这个衣服太小了，所以说穿着有点不舒服。等想赶快拍完这一套。他说很饿，想赶快拍摄完之后去吃饭。好看，너무예쁘다고하는데요。感谢 Headwind，感谢人豆豆。感谢唐罗晋。정말예쁘다고칭찬많이해주시나요？今天就是拍摄的第二套了，然后等一下呢还会换第三套，今天一共有三套衣服。이따가 밥을 먹을 때도 라이브 하실 거냐고 물어보는데요. 他说吃饭的时候当然要专心吃饭，然后可能吃饭的造型也不会很美哦。特别想看吗？방금이따가옷을갈아입으라고이제한번맞춰봐라고했을때산다하라고계시할거라고했어요 그래서 그럴 수도 있다고 얘기했어요 刚刚그럼그쪽에좀刚刚已经，刚刚问了，可能不会有圣诞老人的衣服喽。하는동작이다예쁘다고요。他说这个东西，T 呢？个身高有1.67米哦，主播的身高是1.67米。感谢每天都一样好，感谢林正生，林正生生7972。现在呢是主播在摄影棚拍照，现场为大家直播，可能没办法和大家进行实时交流。如果大家，想和主播说什么，可以通过弹幕可以告诉。感谢林正生7972，感谢我乐意，感谢寒影孤流，感谢没有昵称。옷을 살짝 입으려고 하는 거야. 그래서 谁说让往衣服往上拿一点？喂，춤도추느냐고
舞蹈跳舞하실까요？跳舞蹈，这样可以吗？算是送给大家的一个。因为今天是现场拍摄嘛，没办法给大家像原来一样的，那么跳舞。那今天呢，就是可以，大家可以看一下，如果他有时间呢，就给大家跳一下。大家要是还想有什么要求，我可以帮转达一下。可能没有办法，taxi 演出出来过那边。다리 좀 보여달라고 했는데요. 大家看到腿了吗？카메라 너무 높다. 다리 안 보인다고 이렇게 보는데. 这回看到腿了吧？满足大家要求哦。中国啊，中国都是一家人嘛，就不分哪里了。镜 头有点高，刚刚大家有看到了哈，我已经转达过了，已经看到腿了。因为他拍照的时候没办法，按照大家的要求，尽可量在拍摄的间隙呢，让大家看一下。对呀、啊，刚刚穿的衣服好不容易才拉上去，因为刚刚也是我帮忙，主播还带大家看了他的那个化妆间、穿饰、换衣间，大家都看到了吗？字幕挡住人了，字幕啊，您的意思是说，因为这个屏幕太高，大家的字幕都把啊，是这样对吧？我可以转达一下。여기 카메라가 너무 높다고 이렇게 살짝 내려도 된다고 이게 한번 다르다 하나 화면에서 항상 여기만 나오니까 항상 여기만 나오시니까요. 这样可以吗？低一点，这样可以吗？镜头已经往下调了，大家现在感觉可以吗？我刚刚是去看之前拍摄的照片是否有满意的，因为每拍一组呢都要，看一下选几张照片才可以。上面头发，他正在想要把头，要不要把头发把它抓上。哦，镜头刚刚已经调低喽。因为现在主播是今天主要是直播拍摄现场，没有办法和大家进行实时互动。如果有什么想和主播转达的，大家可以和我说一下，我帮大家转达。就这么多，雷丽苗塔里，其实他不是看到，他不是自己在那说这个，哪里有？
会给大家看你的机会了，都看到了吧？好，满足大家邀请。好啦，这回为大家调的可以吗？感谢深港送出的蓝色妖姬，感谢 Tiger 送出的666。这个朋友不都是你搞哦，他的朋友。그래서우리편이라고웃겨我刚刚说，我说因为我把镜头压太低，他就问我，他说那你到底是哪边的人？哦，오늘친구온다고하지않았나요？오늘친구온다고하지않았나요？啊，不是哦，朋友是下周周四来哦。感谢倾城，感谢 Tiger。哦，不好意思，我会控制，因为我的笑声可能太大了，不好意思。感谢德湾送出的鹅蛋。感谢陆生4625。对，您说的对，顾客就是上帝。感谢俊杰，感谢百思不得解，感谢无能，感谢我们就是姐弟。对的，主播是韩国人，现在正在韩国的一个摄影棚里，为大家进行直播。但因为是在拍照，没办法和大家进行实时交流。如果大家有什么想和主播说的，可以通过弹幕。然后我向主播进行转达，感谢我们就是姐弟，感谢七小，感谢。俊杰，感谢风中残雪，感谢银河。哦，现在是在啊，是在韩国。现在是在韩国。他说为什么大家想看腿，然后一直在让主播，他说大家不都有腿吗？感谢风中残雪，大家不是都有腿吗？感谢倾城，感谢麦香熊，感谢林振声，对，他塔里塔里塔里，怎么到了那？塔里너무하얗다고，塔里너무길다고。等一下，主播又要去换衣服喽，请大家多多点击关注。
这次呢，就是接下来的衣服，为了显示一个圣诞的气氛，然后穿一个红色的衣服，红色的毛衣。 因为想有一些圣诞的气息。啊，那个朋友将会在下周周四，然后和主播一起进行直播。哦，还有下周二也会和朋友一起。将会进行手机直播。苏里安这里的我，다른 우리 소리 안 들리는 예. 소리 안 들린다고. 지금 가까. 예. 코드 완전히 저쪽에 뒤쪽에 뽑아야 되나 봐요. 现在呢，把电暖炉已经关掉了，因为那个声音很吵。因为大家就是一直说听不到嘛，所以说宁可冷也要让大家听清，所以就把它关掉了。现在主播只有主播一个人非常冷。옷을 갈아입으려고 等一下会换衣服，但是会换一个地方，去旁边的房间。对。嗯，因为接下来呢要换房间，那边是在床上拍摄，可能要等一下他们那边布置，可能会需要点时间。然后还举行了很多像那种鹿的那种发卡呀、发夹呀这种装饰品。哦，他说这个地方看不清。哦，现在主播呢又要去换衣服喽。感谢感谢黑杰明，봐. 이게 마이크 문제인가 봐. 그치? 그러나 봐요. 우리 시작했을 때도 마이크. 그 시간 머리끼는 사슴 모양으로 되는 머리끼라고. 你怎么知道呢？是麋鹿头饰呢？
이거 화면을 바꾸기는 이거, 이거죠? 现在, 네네. 예. 네. 아니, 화면에서. 现在主播去换衣服，我先带大家去看一下，等一下见喽！我去，先带大家看一下马上就要拍摄的这个场地。这边呢，就是等一下我们就要在这边拍摄。好，感谢黑杰明。 这边呢，这个是我们的摄影师，今天的摄影师拍照非常棒。然后这边就是在布景，这边还有一个沙发，很有感觉。照片，哦，呵呵，对哈，这边都是，不，今天是拍写真。 那今天现在主播去换衣服，第三套是一个什么颜色的？大家刚才已经说过了。然后到这边，现在摄影师正在布置这边的一个场景。然后主播去换衣服，等一下就会在这边进行拍摄第三套。今天一共拍摄了三套。然后等一下结束之后，如果有比较，主播觉得最漂亮的呢，以后会分享给大家，在大家以后的直播中。对，红色，红一个红色的毛衣。然后这边呢，就是，我再大家看一看其他的。这边呢，其实就是刚刚我们拍摄的那个摄影棚啦。这边就是刚刚在这边拍摄的。 然后这边呢，这个房间，大家都想进去吧，不能让你进哦，因为主播在换衣服，呵呵，所以说我们还是在这边等吧。我们在这里边等，安静的等一下，布置好景呢，我们就可以开始了。 哎呀，这个画面要美美哒，看到了美女，偷看一下，呵呵，不能做违法的事情，呵呵，还是要忍住，等一下就出来了，我们还是再等一点，等一下吧。哼，我也想进去啊。 不行，我要立场坚定。哇，光打下来就好一点，好美啊！哎，啊，我说这个东西怎么会这样呢？好傻，我拿了半天都是这样子吧。大概就是这样子。等一下，灯光打开。 这个场景还是很美的，还有一棵圣诞树。走近一点，都布置完了，看来是。对，等一下是要在床上拍。然后这边还挺温馨的，这边圣诞树很有圣诞气息。这边等一下就是要在床上拍。这次他们的主要是想，这个是我们的。 摄影师很帅气，拍照很棒，所以说，以后大家要是来韩国，可以找他拍摄，很不错。拍写真集，呵呵，拍写真集。然后这边，等一下呢，主播就会出来了。他现在拍这个三套呢，主要都是为圣诞节做准备。
现在我们是在，可能有刚刚过来的不明白我们在干什么，是今天主播过来拍写真集，然后现在是在这个拍摄场地进行现场直播。那因为他要拍摄，不能和大家实时进行交流，所以就暂时如果大家想和他说什么呢，可以通过弹幕发给我，然后我进行转达。好有圣诞气息啊，这个环境，我还是看来还要待，我以为刚才的场景已经布置完毕了呢。这位是我们的摄影师。好的，我会转达，让主播来中国。哦，现在我们是在摄影棚里面，韩国的摄影棚里面。穿拖鞋，对，他们这边进行拍照的时候，都是穿，要换成他们的拖鞋才行，不能穿着自己的鞋进来。感谢张浩。哼哼。网络是都可以的，但是这个平台是国内的平台，当然可以啊，网络哪里都可以用。感谢张浩，感谢刘公子驾到，感谢俊杰，感谢陆2.8。对，在里面，可能就是他们自己在里面拍照时的鞋是可以自己带过来，可以换的。但是在室内，比如说走动啊什么之类的，都必须要换他们这边的鞋才可以。感谢男生，感谢平凡的人，感谢路，感谢刘公子驾到，感谢。对，接下来的场景呢？今天一共有三个场，三组照片。那第三组呢？这是最后一组了啊，要在这个场景拍主要画面。除了床，还有圣诞树，还有花，有柜，对吧？但主要场景就是这里了。先带大家提前感受一下，这是我们正在忙碌的，就是我们的。今天的摄影师比较害羞，一直躲在后面，怕我拍他。인사좀해주세요。听到他和大家打招呼了吗？看一下这个场景，等一下就要在这里进行拍摄。大家可以点一点关注，然后点一点红心，美吗？哦，这个圣诞树真的好有圣诞气息呀！这是刚刚布置的。刚刚摄影师拍摄的很多张都很漂亮。他现在在换衣服，等一下就会出来和大家见面了。哦，对哦，不然我们过去偷偷看一下，看怎么还这么久。带大家去看一看哈。我也是。别人有鼓动，我们去敲一下门哈。계세요？난리났어요。왜안나오냐고요？지금살짝 들어가려고하는데요。지금들어갈수있어요？안되죠？
와, 와, 와. 짱짱! 와, 예뻐요. 가나러봐. 감사해, 모한. 감사해, 사베다. 看, 是不是很漂亮? 这个就是传说中的麋鹿。 但哪个比较漂亮呢? 大家觉得? 两个发夹当中哪个漂亮? 빨간색도 예쁘다고 하는데요. 저거 더 好看吗? 红色的, 对吗? 平凡的人说红的, 嗯。 晨曦也是红色, 麦香熊红色, 好的, 带了红色, 오, 방금 봤어요. 너무 예쁘죠? 很漂亮. 感谢 Tiger. 大家是不是想成为里面的熊? 他怀里的那只熊? 와, 이거 진짜 예뻐요. 진짜 예뻐. 어, 다리 너무 예쁘다고, 섹시하다고 하는데. 아, 다리만 보나 봐요. 大家的福利时间, 彩蛋, 彩蛋. 어, 화면是不是不怎么清晰呀? 就好一点了吧。 霸气的动作，感谢云，感谢莫寒。 안 춥냐고 물어보고 있는데요. 有一点点冷。 感谢陈，感谢帅帅 sky。 메리 크리스마스라고 하는데요. 성탄제 快乐. 감사해 陈曦. 现在我为了让大家看到这个画面比较美一点，我再找一个角度，这样大家能看得清吗？可以吗？ 因为他在拍摄，可能看不清。感谢陈，塔里 너무 예쁘다고 하는데요. 感谢陈，感谢真好呀。哦，是因为我们现在近一点会挡到摄影师的镜头，所以我们现在没办法。那我悄悄的往前来一点哈。 给大家一点福利，这样怎么样？哇，怎么样？可以吗？ 남자친구 있냐고 물어보고 있는데요. 没有男朋友，他没有男朋友。 感谢陈。 感谢笨小孩，感谢德云，感谢淡静过着。 지금 그 꿈이 형 되고 싶다고 하는데요. 感谢淡静过着。 지금 안고 있는 꿈이 형 되고 싶다고 하는데요. 大家理解一下，因为这个是手机，现在它的拍摄效果可能大家看起来不像是，
之前直播的那种那么好，能不能近一点？现在我们已经很近，因为特别近，我们会，这样呢？这样怎么样？我已经尽力在靠前了，我等一下被，要是被挡住摄影师就麻烦了。这样怎么样呢？大家觉得可以吗？感谢富商。感谢苏格拉没有底，对，他现在是在韩国，在韩国的摄影棚进行拍写真，这是第三套，比较有圣诞气息的一套。呵呵。我估计我要是再近一点就会挨打了。听到摄影师在我脑袋上咔嚓咔嚓的声音了吗？好吧，我再稍稍往前一点点哈。这样怎么样？大家觉得够近吗？我再稍稍。哎呦，一个也不要，一个干嘛也不要。不给他捞啊！Merry Christmas，圣诞节快乐！圣诞节快乐！여기다가 두고 싶다. 여기는 안 되겠고. 아니, 일로 와요. 안 나와요. 안 나와요? 여기 침대에 좀 있어. 제가 여기 서 있죠. 이 화면은. 잠시만요. 아니요, 잠시만요. 제 핸드폰으로? 잠시만요. 괜찮아요, 지금.
갑자기, 아, 사람들 채팅이 그거 됐다. 스탑 됐다. 19岁，感谢深港。好年轻，너무 젊었어. 现在大家能看得清吗？是不是满意了？不用再靠前了吧？已经这么前了。채팅방에 보낼게요. 괜찮아요? 우리 채팅방 있잖아요, QQ. 거기서 보낼 거예요. 그 여기서 나왔어요. 여기 사진 좀 찍고 여기서 보내달라고 하는데요. 괜찮아요? 아, 찍어가지고 보내달라고? 예. 진짜 별꼴이야, 진짜. 大家现在。觉得镜头合适吗？可以了吗？对吧？여기 너무 지연돼가지고. 아니요, 걔도 누워, 이렇게 돼가지고, 그냥 안 하고 그냥 찍어. 아니요, 아니요. 아니야. 아, 뭐, 방금 뭐라고 했어요? 아니요, 아니요. 제가 여기에 그냥 보내달라고 정신이 없어요. 머리띠는 얘가 너무 앞으로 누워가지고 머리띠는 안 하고 찍어. 오. 찍으면 안 되겠지, 여기. 진짜 예뻐요. 여봉 씨한장 찍어도 돼요?
네. 아니요, 되게 예쁘지 않아서. 예뻐요. 하, 제가 지금 진짜 와. 어, 우리 그걸 不好意思，我们现场拍照都入迷了，就暂时忘记大家了。여기신기한소송不好意思哦，大家。刚刚我用一个，刚才好像是要求我发一张，我发到，我也拍了一张哦。嗯。到这边，感谢大家送出的礼物。大家觉得怎么样啊？现在这个角度，看来没有人在抱怨角度了吧？因为这次已经够近了，对吧？들어갈 수가 없어. 感谢曹先生。啊，屏幕现在因为不知道是什么原因，没有办法可以横屏。请问大家知道怎么横屏吗？我们是不知道哎，所以只能竖着放。感谢苏格拉没有底。哦，横屏，横屏，我们不知道怎么横屏哎。对，现在是在拍写真，在直播。手机横过来，这个屏幕它也是。하도이렇게하라고하는데요한번해볼까요돼요화면돼요돼요되겠네요한번볼게요그러면 괜찮아요이렇게하면돼요아我带着送单子过来对我们现在
这个横屏我们已经试过，最开始的时候我们就试过，但是横不过去，不好意思哦。现在主播是在拍写真集，这一套呢是圣诞的第三套，圣诞为主题的第三套。刚刚主播说他19岁哦，已经回答过。手机，我是想试一下，因为我们刚刚试了很多次横屏，没有成功，所以刚刚想要不要手机横过来会怎么样？横屏我没有试过，不好意思。